混进去大白鹭群的黑面琵鹭。哎，左边有一只，哎，又来一只。你想想看，在这种车水马龙的地方，旁边就有黑面琵鹭。其实，一般的人可能不了解，就是黑面琵鹭就不只会出现在保护区的，那他们会在，因为他们现在数量也蛮多的，所以他们会在到处去觅食。哎，怎么突然走进来那么多只？对啊。哦，看到白琵鹭了。现在走进来的这只是白琵鹭，混进去鸟群的。白琵鹭来台湾渡冬的比较少吧。有黑面琵鹭，有白琵鹭，有一只白琵鹭，然后黑面琵鹭也都混在这一群就有了。可以看到出太阳，大家都很开心，就休息吧，晒晒太阳，休息。太可爱了，哦，好漂亮哦！